鼾声如雷，47岁的肖先生过去20年因为睡眠呼吸中止症，造成呼吸道每小时阻塞80次，使他总是看起来像是熟睡，却从来没睡饱。现在因为止鼾的手术，似乎变年轻。 照片对照，手术后2周时间，下颚突出，让呼吸道阻塞的次数变少。从正面看，双下巴也跟着消失，让他看起来变更年轻。原来肖先生会打鼾，是因为上呼吸侧咽壁严重塌陷，经过颚骨呼吸道拉提手术，让咽喉呼吸道明显宽阔许多。开会的时候，要坐着的时候，你就会想睡觉，止痛药跟提神的东西来让自己能够把精神再提升起来。 不像过去总是精神不好，甚至睡觉时要依赖正压呼吸器，后头绑着绳子，相当的不舒服。现在摆脱呼吸器，睡更饱，精神也好转。医生表示，这也是手术后看起来年轻的因素之一。但打呼真的不能轻忽。你打呼打一打，突然间没有声音。 然后突然间又雷声大作，那其实没有声音的那段时间，就是他整个呼吸道是堵住了，就要提高警觉。医师提醒，每小时呼吸停止5次，每次超过10秒的人，就可能是睡眠呼吸中止症。睡觉时长期呈现缺氧的状态，迟迟没有治疗，恐怕出现中风、心肌梗塞等心血管问题。3新闻郑日新、群星台报道。